天空有一只飞翔的海鸥，海上有一群自由的水手，心中都以为自己是罗密欧，手上握着朗姆酒。突然一道闪电，海神在我面前降临，拔出手中的宝剑，它是我的战利品。等人质家属交了赎金，我带你们去特拉普列点好好快活快活。哇！大副敬我们的船长，喝！二副敬我们的船长，喝！人质敬你们的船长。哇！哎，喝不动了，肚子有点不舒服。大副、二副，人质就交给你们两个了。船长放心，出什么事儿我来扛。两位人质，船马上就要开了，如果船开之前我还见不到钱，你们知道会发生什么？这歌也唱了，舞也陪你们跳了，求求你们千万别伤害我们，赎金马上就到。而且我从小就是个海盗民，你们的规矩我懂，走了之后绝对不能出卖你们，因为我们也没看见你们的脸，是吧？我这不就看见了吗？就你们现在这个处境还在这讲条件，我告诉你，就算赎金到了，能不能走也要看我们船长的心情。卑鄙无耻，出尔反尔。哎呀，好丑啊，我看你的舌头是不想要。老婆别睁眼，不能让他们看见你的脸。第一次见面看你不小婉，婉约，修我寡约。弄疼你了吧？没事。亲爱的，什么情况啊？二副哦，什么情况啊？来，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的老公左凌峰，凌峰，这是我最好的闺蜜管月。Hello， 凌峰。Hello，凌峰。这闺蜜啊？对。那既然都熟人，是不是能给我们放了呀？行，你等一下啊。哎，咱们俩多久没见了？多久？4年9个月03天，你记得可真清楚啊！对，你老婆记得可真清楚啊！哎，老婆，你等一下啊！哎，你最近在做什么呀？海盗啊！这不把你俩给绑了吗？哦，对，瞧我这脑子！你呢？你怎么来这儿了？你把我俩绑来的呀？你瞧我这脑子！你看咱这脑子！既然都是熟人，先给我们解开吧！等一下，凌峰。钱不到你走不了。不能，这我老婆闺蜜。你确实走不了啊，你不知道你有多值钱，这么一大笔钱你有吗？啊，用不用我给你添点儿？哎呦，这也行啊。你又这样。我又哪样？你以前就这样，你瞧不起谁呀？我自己能行？你行什么行？你就别跟我犟了。就是你别跟人犟。你怎么跟我闺蜜说话呢？我这不顺着你说话呢吗？我的闺蜜只能我来说。管月你可真好。修吧。兄弟，不懂了吧？女人心海底捞啊。哎，老婆啊，你这……哦，对了，你结婚了吗？我又聊起来了吗？这我连男朋友都没有。为什么呀？说来话长。啊？什么？大叔，哎，钱到了吗？没有。没有。你好舒服啊。坐累了站会儿。抓紧。两位，你们也听见了，船马上就要开了，我要是还见不到钱，我就把你死没好透。哎，船长。老公，你没事吧？你还记得我呀？你等一下啊！我这年轻人，船马上就开了，我的赎金怎么还没送来呀？里边的海盗听着，我是人质家属，哥，我在这儿呢，哥。臭，哥给你送钱来了。你别叫我小名，哥。你还好吗？我还行。弟妹还好吗？她呀。他可太好了，太好了！我进来了啊！
我先加个班。那我也先回归一下家庭。哟呵，听懂规矩，自己戴着头套上来了。我和我弟从小就是海盗迷，所以我懂你们的规矩，我绝对不会看到你们的脸，这不就看见了吗？管乐，赵唯一，管乐，赵唯一，你俩认识？何止认识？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为什么？为什么？不是这样的。有话说没话说？不是这样的。看来是没话说。怎么了，管乐？他谁呀？嘿，是咱哥呀。我知道，哥，你是谁呀？我是管乐男朋友。啊？前男友。我们已经分手了。哦，分手是你自己的事情，我还没有同意呢。我管你同不同意。我不管你同不同意，反正我都不会。咱说点正事儿吧，你把赎金给他，放我走。好，以前的事情不提了。关玉，这钱拿着。等会儿，这什么东西啊？分手费吗？这是我的赎金呢、啊，老婆。谁稀罕你的钱？我稀罕。拿着你的臭钱走。那是我的钱。好，我走。管乐，你别后悔。你回来。你回来。这可是你让我回来的。我叫你回来没用呗。我这辈子再也不会走了。去你的，肉麻！哎呀，好了！哎呀，烦死了！好甜呀！啊！我要走！兄弟，不懂了吧？爱情大魔咒！你上一边去！小月，这钱拿着。哎，是不是拿了钱了？是不是？放我走！等会儿。为什么等啊？一手交钱一手放人啊！小婉，这钱你拿着。干嘛？你结婚我都没随份子。不是，那这不行不行啊！你这不行。哎呀，小婉你就拿着，这是我们两口子一点心意。是，这是什么？这是一码归一码，这是你辛苦挣的辛苦钱。哎呀，这是给你的份子钱，我不要，你拿着。我不要，你拿着。行了，老公，你看非塞给我，拿到我这儿来了。老婆啊，你是不是不想让我走？老公，你点醒我了，你不是从小就喜欢当海盗吗？我有一个想法，我们留在这儿，咱们都当海盗，咱们就不走了。好，这样我们以后每天都能在一起。你说呢？家里边你说了算。来，你给我翻译翻译，他们仨什么意思？谁 say stay here what what 的？你谁啊？谁能放我走啊？里面的海盗听好了，我是海军大将。你们已经被我们包围了，让你们不放我走。现在海军来了，你们一分钱都拿不到，滚！海军大将的名字我早就听说过，今天咱俩好好会会他。管乐，小心啊！嗯，兄弟，你放心啊，我没事啊。谁问你了？快点！爸啊爸嚯儿媳妇儿子海盗儿子海盗林峰我知道你从小是个海盗迷啊但你跟海盗打成一片你要气死爹啊你看清楚一点我这被绑着呢好你们这个海盗啊居然敢欺负到我儿子张唯一我儿子左凌峰头上我张有为绝不答应哎等一下你为什么姓左呀我跟我妈姓行吗你们谁是谁弟弟你上一边去今天就替天行道为民除叔叔嗨爸他就是管乐叔叔好我漂亮哎呀愣着干嘛呀快坐呀快坐哎呀管乐、啊、别愣着给爸倒水哦哦你是我的对对对哎呦这姑娘真懂事啊做什么工作呀海盗哎呀巧了叔叔是海军咱都是海字辈啊爸、嗯、管乐也是我最好的姐妹呢
那凌峰，你跟你哥这又是兄弟又是连桥啊，好一个双喜临门呢、啊！还有没有个正常人了？有吧，八字还没一撇呢。怎么没一撇？我不给你彩礼钱了吗？那不是借给老二当赎金了吗？哎，赎金，对你终于说回来了。钱呢？哎，在我这儿呢。小婉啊，你哥呢？现在他这么一个爸、嗯，这事你不用跟我说，不是一码归一码。这肯定是我哥的彩礼钱呀！小王懂事啊，彩礼钱，谢谢爸。管乐，爸给的。不要。哎，他还不要。爸给你就拿着，你就别客气了，拿了我家的钱，赶紧放我走。你怎么跟嫂说话呢？怎么跟我闺蜜说话？那是我赎金呢、啊。那是彩礼。凌峰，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儿呢？你哥多大年纪了啊？再往后拖，那什么时候是个头啊？说轻孰重啊？孰轻孰重啊？关丫头，这钱你要不要的话，叔叔可就扔了啊！不要了，哎，别别别，那我就收下了。谢谢爸。哎呀，这就改口了，这就完了。小婉，这钱你拿着。干嘛？这份子钱你必须得收着。你看，哎呀，爸，来来来，还你钱。哎，懂事啊，儿子。哎，彩礼钱，谢谢爸。管乐啊，爸给的。哎，这打上圈了，这还小婉，哎，份子钱，你看你爸，哎，还你钱，真懂事儿子，哎，彩礼钱，谢谢爸，管乐，哎，爸给的，我的赎金呐、啊，份子钱，我的赎金，还你钱，我的赎金，彩礼钱，我的赎金，爸给的，份子钱，彩礼钱。爸给的赎金，赎金，我的赎金，他就不能是赎金。什么意思？就是不想让我走呗。对，明白。船长，你出来，你掉坑里了。我的赎金到了，放我走。哦，钱呢？钱呢？没有。大富，你看见了，我钱是不是送到了？没有，你们为啥不让我走？我自己找钱呢。哎，钱给我。你等会儿，凌峰，等会儿。等什么呀？我等很久了。管乐，哎，不对，我现在该叫你嫂子了。哎，小婉能交到你这么个不着调的朋友，可太不容易了。你俩好去吧，你俩。瞅瞅，别叫我小明哥，咱俩都是海盗迷。哎，就你迷上个真海盗，我祝你百年好合，姐。哎，爸，别操那么多心了，歇会儿吧。你就，老婆，我实话告诉你，我跟你在一起，我真是我做过最好的决定。我感谢你们4年9个月0.3天对我的照顾，但是我不想再拖累你们了，求你们了，放我走吧。去甲肾上腺素一毫克，静推，来准备除颤，继续，300焦。谢谢你，严大夫，但我累了，我想走了。And you're not gonna take what they've got to give, and you're not gonna take your will to live because they've taken enough. And you'd不走了，不走了，不想走了，行吗？不行，大哥，你钱都交了，我的家人还没有放弃我，我也不想放弃。嘿嘿，
你这样让我工作很难展开。你滚一边去，你必须走。抄家伙，原子棒。